果见闽江池园里泥灾难，自怜落魄逢忧患，一枕孤清伴佛叹，神恩未报难疏懒，庙宇重修作筹还，埋单清换清富，好趁清明时之向人招揽。兴郎兄，平江弟，咦，我同你同事都是异乡人，乜你都上坟踏青咩？我唔系上坟踏青，我一生都嚟揾你噶。嚟揾我？揾我咩事啊？啊，钟兄啊，你喺呢度地方，除咗我之外，一个亲人都冇啦。试问我唔关怀你，又有边个关怀你呢？不过近来见得你好似傻傻地咁，除咗画画之外，日日对住呢间元女祠，夜又对住呢间元女祠。你觉唔觉得自己对于云窗疏懒啫？平江弟，你唔知噶啦。我初嚟福建嘅时候，落拓无依，我就住喺呢间庙宇之中，一直与元女像相依为伴。我为佢画像描容，佢为我破除寂寞。近日来我都揾到个钱啦，办不了一场火劫，就烧毁了神坛。哦。原来有段咁嘅渊源嘅，不过咁喎，敬郎兄。异乡作客，人情啊冷，丹青难以作了生。我有同僚，财百万啊，芙蓉风雅切文坛，上华写幅百寿屏风，荣寿啊丹借轻妙笔。八花阿簪如此机缘，难怠慢啊赚得黄金满载还。好啦，平公弟，你有心关照我，不过今日系清明节，一定系多啲游人嘅，我希望卖多几幅画先，一阵间你嚟搵埋我一齐去啦。好好，那我转头就找你去了，我在这等你，那你没走开了。得了得了。原来庙祠遭风人，离魂善女又回生。立志神恩难退慢，不经不觉我哋嚟到啦。讲起啊，真系奇怪嘅，三个月前你仲病在离楼，点知俾元女迟一场火啫？咁你惊一惊就成个好晒啦。夫人当日都有许愿之诚啦，唔通小姐又冇酬恩之愿咩？今日嚟到。应该要烧多几次清香，扣多几个响头才得噶。行啦。哦。咁样嘅，
我哋去拜神咯。啊，去啦！咩？小姐啊，好声啊！乜呢个小姐同我所画呢幅园女像一样一样嘅咧？啊，奇怪啦！惊见闺秀桃红银发，好似天际圆亮嘅面云，一笑回眸，递送手多难。望嘅生风啊月下，哎呀，不差一时间，正是园里偷偷那落光落世间。花春的灯柳旁边的吹那失去了堂梦里那我梦光上自叹同入孤老师，老师你好啊，你好啊嘛，老师。苍苍白发难，风霜迷老眼，七十年来都如梦幻，人间烟火我都早厌烦，高老拜辞先生赞。又只怕年高重回你哋啲学生难。饮过清明时节嘅酒三杯，一只怕难上八月中秋饭。快快快！唉，白发雪原中，老人谈往事。啊，我真系睇过好多嘢，好多嘢啦。我睇住杨波重建凌烟阁。老师啊，我问下你啊，老师。我睇住。点解我叫你做老师？凌烟阁嗰个。佢又叫你做老师嘅。但系可惜我哋。我哋都未曾相识嘅老师，杨波重建凌烟阁嘅，系啊，系啊，太宗重修五桥门啦，唔系咧，系乜唔系啊？闵王兄弟又临福建添啦，我仲睇住，我哋未曾相识噶，系冇错啦，我又睇住西湖火起焚烧咗嗰座园女祠，我又睇住老师，系相思，你咪嘈住我，等我谂下，你仲睇过咩嘢嚟添？小姐啊，我哋拜拜园女，烧罢清香，翻屋企咯。啊啊！做咩啊？手足言开不能久候，等你卖席啊！去啦去啦，同我去啦！我执埋啲画先得噶。我叫家燕同你执，同相公执埋啲画。我就同你执啊！唉，真系年老唔中用，想嚟想去都想唔到啊！唔想啦，唔想啦，唔想。我走啦，老师。等你两个相识下啊！嚟嚟嚟嚟，喂，敬郎啊，呢、这个就系我个得意嘅女弟子，叫做冷相禅啊！相禅啊，呢、这个就系我得意嘅好门生，叫做艾敬郎啊！你两家认识下啦，倾讲。你个学生叫做艾敬郎。唔错啫，老师才表表，你望真下。佢走咗好耐啦。咩咪喺时？哦，乜真系走咗噶啦？
是。咪住，相闪啊！乜你真系唔识我个好门生嘅咩？我点会识啫？你啊住喺桂枝里，佢又系住喺桂枝里嚟嘅啫。哦，你同佢前流对后流嘅添，我点会咁都唔识嘅呢？又吓，原来住喺我哋后流对面嗰、那个，嘅就系佢嚟啦。哦，咁你哋一定有日子识嘅，一定有日子识。哦，你哋而家翻去啦。是啊，老师。等老师送你一程啊。等到。唔紧要，一路行一路倾。归来夜夜梦温柔，几时清明三月后。中雨难干木啊松，飞雨起梦，相思种在此门中，此身缘挂荔枝红。睇下对联，荔枝正熟，嫣红欲滴。不如我将佢写入丹青，挂在楼前，希望博得相禅一叹呢。相思，更堪怜佢红树登楼，又少一个添香红豆添。
我有啦。串荔枝喺我个楼头啦，唔通雀仔担咗过嚟嘅？又唔会噶，唔通大风打咗落嚟嘅？唔好翻到风噃。哎呀，咪佢啦，唔理佢风打落嚟又好，雀仔担落嚟又好，一日这把喉干舌渴，食之可也。衷心至得，
怪咁，无端端你又入嚟做咩呢？小姐，我都知道唔应该呢个时候入嚟见你噶啦。不过我有件事讲要话俾你听嘅。等今晚我入房瞓嘅时候，你同我讲啦。哎呀，翻埋去啦。唔得咧，小姐，我呢件事讲好紧要噶，我要而家话俾你听咧。小姐啊，你夜夜半卷珠帘，你对流人眉目全情呢件蕴事，夫人已经知道咗啦。啊，咁妈妈点啊？你是梁惠妃少年穷，有过你爱情重，好意思。我都要翻出去了，你都明知水月终成幻嘅，又何必要情牵对流人呢？我相信夫人点都唔会俾你嫁佢噶咯。彩凤双飞翼，只愧我身无彩凤双飞翼，只留得心有灵犀一点苍。双情居我有情人，朝朗朗幽作灯楼梦，灯有灵犀一点通，心有灵犀一点通，何愁好事不来呢？哎呀，点解个珠帘放尽咩？吓，珠帘虽放尽，仍有倩影印帘幕，佢冇行开到噶噃。双蝉姐，双蝉姐，双蝉姐，我带泪换双蝉。哎，你虽防路上行人中，情涛狂事难自控啊！梦已成空，苦哀浓。我欲披心沥血把真情奉，我怕咗你啦。好啦，料借柳荫为帐幔，玉树作屏风啊！哦，就先机约我上蓝田，哎，原地只一进了蓬莱梦。姐姐，金龙哥哥，双蝉姐，嗰日清明节喺河亭，你都见到我噶啦。高挂河亭玉女容，丹青歌颂永东风。你神态盈如华女士。Thank you.
情皇上更重，怕残命也相送，一抱冰红如沉痛，梦断情明一切皆空。何况是人非铁石呢？你不如去请个名医医你下啦。啊，心病还需心药医，纵怕华佗在世都药石无灵咯。啱前我话有一位名医能够为君你除病噶。我除却巫山不自云，除非是姐姐嚟救我啫，敬郎兄，所谓情用花疗，并要人医。我此际不是与君谈情，乃是为君你除病。哪个名医啊？名医就是龟大爷咯。龟大爷啊！龟大爷正是名医，可解我相思病苦咯。龟大爷，我求佢为我为媒撮合至得。老师。老师，啊，老师啊，做咩啊？我嚟咗啊。边个啊？我啊。哦，敬郎你。老师啊，我有句说话想同你讲。讲啦，咁讲啦。你好唔好叫书童回避一阵间？得，佢行开咗，边个服侍我啊？我伺候你啊。哦，你行开阵间啊！哦，抌下啲雪嚟。老师啊，啊我就系、是、哇哇啊，敬郎啊，乜呢排啲面色咁难睇噶？梗系冇心机读书啦。唔好啊，少年不好学，老大徒伤悲，用功得噶。老师啊，只怕良师依伴，我难全通啊。乜、啊、你无端端俾翻依伴过我 啊？你不要替我买座坟场，等我作无风。敬郎啊，你前几个月都好地地，做乜今日面如黄紫色？我多情惹下相思梦。哎呀，作孽作孽，边一个系你个相思人啊？就系双蝉头我荔枝红。怎奈黄唐不辣，痴情嘅种。竟说书生还未上禅宫，我凭玫瑰欠黄金马凤，纳采衰老脑壳重。哎呀，咪啦，不如还你嘅束手，我难受用咯。俾翻你啦。点解啊？替你买服灵丹。肝脏痛啊！系嘅，老师。啊，近来我个心肝咧，真系好似蒙塞咗咁啦。你塞肺眼添噃，哪怕烧屎清喷，难跨缝啊！
老师何时教我啊？傻仔，你借我嘅苏秦诗去赋成龙，下平不需文采呀、啊、用，只凭舌剑吐清风啊！你准备乡居迎彩耶凤啊，有我为媒撮合，佢一定会重负的严穷。灯花起凤，起着屏边争相冲。多谢众卿，这中的亲太红，我琼居跟娶妇。以后啊，恩公，你得以将新郎抱，百拜媒人将遇，不知梦想向为老。贤女先将近啊，当。你啊，六元公公，不点解你都会难如劫抢嘅呢？可否念着我同你笨熟同年，识奉呢为新婚阿嫂嘅？阿大人，别样事情我尽量通融，此事万难勿放啦。点解？你都明知王爷采选宫女啊，如此天之角色，岂能任佢漏网而逃？且慢，公公，就算王爷采选宫女，也不算到有夫之妇啊。你如此无法无天，谈怕捉弄我呢个白发苍苍嘅老大夫啊！呸！花轿尚未入门，新人尚未交拜，何能为之已婚？你敢违抗君令，把钢刀拦车，你个老头路，也打过去！相思嘛，都系相思添，唔去相思。天气连一边到霜，到天边月落，你怀抱船到荒山，起波涛啊，咬断竹花红，粉碎鸳鸯抱，龙凤展开半段长路，相缠好比无价宝，失去相缠万年功。大魔王，你不生不苦。惊龙，惊龙，我愿化女娲重抱晴天阙，大泪苍茫入帝都啊！惊龙，现在你啼哭都无用啦，不如我赶入宫闱，面向敏王哀恳，吓、啊、你一生苦乐都缺在我今时。若果我此去不回啊，你与相缠得缘尽于是，我老师，你等埋我，老师你等埋我，惊龙，你保重啊，你等埋我，去得嘅，我要为相缠喎，你保重下，你保重下啦。呢位姑娘，你唔好喊啦，快啲入去换宫装打入去啦。你不如去话俾六如公公听，睇佢点样啦。咁我去啦吓。太傅，入宫采女，照例不能见得外人噶，你小心啲就好啊。劳烦了公公。
啊，相善无事，采分花情。相善，差分镜我都有再续重圆之日，你何必要话自寻短见？我此来无非都系救你。啊，你啲你啊，与我无宿从，他好比山中狼。相善，相善，你唔使喊，你唔好喊啊！你放心啦，我入得你皇宫内院，我同敏王必定有多少渊源啊！我30年前为太傅啊嘛，咁我入得嚟咯，敏王对我必定俾翻多少薄面我嘅。老师，倘若人知小龙。相善嘛，相善，你都系快啲去改过工装啦，千万唔好捉老王爷啊！如果你工装改过，你就混入众彩女之家，敏王自然花多眼乱，咁那时你易于摆脱啦。只有女娲能保除浪天，更是天方人家的舒坦星啊！唯有换宫上，以免万绿丛中风危险。王爷驾到！相善，相善，你足速回避，又让王爷看见啦！系啊，姑娘，快啲入去啦，快啲去啦，去。王爷请安，罢了罢了，请问太傅何时进得宫来？才来不久呀，进来何时？有事欲向王爷请求呢。既然太傅有事请求，进来看座。谢座。太傅请讲，王爷请听。帝王颁下嗰道沉方压令，雷厉风行，师野惊啊！嗰位冷氏相善，是我为媒也正，也被州官选役呢。平有夫之妇的重夫啊姓，竟以不是王法，是数
卿啊，求情欲把相视骂令，黑得军人的刺学啊，令哪一个冷相视？相视是我至亲，本是有夫之妇啊。哦，原来就是太傅的至亲，而且又是有夫之妇添，尚不是州官糊涂，孤王定放佢回家去。哈、啊，王爷，此话当真吗？七十高龄一句话，庄严能待道德经啊，虽无可以借良师，亦有一言如钩钉啊。陆虞在，全冷相禅，冷相禅进见。王爷竟已恩准你回家团聚，快些相前谢恩啊！谢王恩。哦，原来你就是冷相禅啊！民女正是。相禅啊，你今日谢过皇恩，如无别事啦，快些回家去吧。老人告辞啦。咪行住！孤王有事要问。王爷尚要问何事啊？老太傅，我看相禅模样不像已经出嫁喎。何得说是有夫之妇啊？陆虞在，冷相禅从何处选来？从花轿中选来。花轿可曾入门？未曾入门。淑女可曾交拜啊？未曾入门，请问如何交拜？老太傅，未交拜都未得为之已婚，未入门何得为之辛苦啊？公娥，快带冷贵人到碧云宫候孤临行。妈妈，该拜万月雷亮交迎，百年恩契，今朝定留身合街头共天命，花合欢了长命，我地于心如翠屏，风雨飘飞连绵。牡丹仙被贬牧羊城，危则焉能埋草径，养在温香软玉瓶，望窗前红军明，万千宠爱一身性，家有孤阿窝能照应啊。王爷啊，薛谦竟然答应老人，恩准相禅回家团聚啊！为君者一言九鼎，仍请三思为告。老太傅，坐。孤已经查明，冷相禅尚未入门，何得为有夫之妇？不用多疑。王爷开恩啊！孤意已决，美人安息去吧。启禀王爷，门外有新来画官，自称是艾敬郎，疯疯癫癫闯进宫门要讨还妻子啊。哎呀，他来了，兵情不容落宫外，换农民破破灯和迷生烟雨，龙泉三尺里啊，用情啊，眼见八张脸。
门取灯和明灯啊，刺上高官着龙荣，哎，光风吹起的冰桃花，鸳鸯再回南。相识，敬郎共你相识一场，亦算是书生的造化了。我自然会赏以黄金，赐以禄位啊！你既入宫门，不得擅离宫阙。敬郎生命都系在你举足之间啊！痴臣在寡官闯宫之时，你们不得将他难为，大看宫禁。乱去翠如新嫁满，乱睡教杯合紧你情。红星大火帝王家，女满帝楼烟虚静。惊落惊落，菱花镜破难圆正，艺名如何？共夫平论是三生石上无朋啊，正逢烛消残梦啊未醒。你国外焉知情狂病啊，知否故州无太会邪倾，又知否我是相善如生命啊，如生命啊，何忍风筝线断花空停。寡官不用闯宫，禀王传旨以礼相待，有请。啊，以礼相待，既以礼待我，艾经罗，我亦都以礼还那经。千千岁啊！平生谢敏王，敬郎，孤王一生重才，素来礼贤下士嘅。既然你系现已身婚，我应赐你五百两黄金，代作礼仪之上，谢王恩赐。你成婚之后就要养妻活儿噶啦噃，小小一个画官有几多俸禄呢？不如我晋升你三级，加封一个五品官衔啦。谢王恩。相善，敏王恩赐，你都有份噶噃，点解你唔同我一齐谢恩啊？你就算欢喜都不用欢喜到流眼泪的。唉，敬郎开讲话无功不受禄的嘛，你自己何德何能受得这个五品的高官与共可疑之敬啊。唉，敬郎，一殿上的公娥我可以任从你揀一个，所谓黄金换倾国，交易都好公平啊。王爷，王爷，相善是我中康父，未应嫁后亦是惊。所谓亡夫能挂齿，怨妇挂冤体，夫妻恩怨超人难定。王爷开恩，王爷开恩。只有佢不除王业，狂鸦飘零，虚流之事由他定。相善是我妻，当然虚流由他定咧。相善妻，敬郎父。相善妻，你同我翻去啦，一任暴风。
得命，不许割断情。我哋翻去咧。马哥何来？何来？我话仲要打过你啊！
我打你就是打你君夺臣妻，从我奸人命。哎呀！哎呀！哎呀！太傅！老太傅都是你自招灭亡了，就是坏在你老太隆中，虽知孤王有眼，宝剑无精呢。老师，老师，相信你不喊，你不使喊，就算，就算今时一别，哪怕后悔无，无系啊！老师，哎呀，老师，老师，相信。你不用难过啊，孤王自然会好好将佢安葬。如果你惊佢全台寂寞咧，迟早都有个门生陪佢嘅。王爷，正话生离死别嘅时候，我为咗王爷你嘅厚缘，我都唔敢随父归去咯。你既然霸占其妻，你何苦更伤其命呢？相信人有恻隐之心，谁愿焚琴煮鹤呢？佢不请自来，挥之不去，万不能将佢留在宫廷嘅。王爷，试问谁无羞耻之心？谁愿卖妻当众眼呢？好了王爷，我求你准我今晚最后一见大罗，好待我把佢迷津点食。好了，我准你见埋佢呢一次，你要答应过我，莫过心怀意志，我就得用情处且用情噶啦。罗先生，传令二更将艾敬郎带到长寿宫前等候。知道。公娥们，将贵妃带进宫位。孤王不杀敬罗，或者可以令相善佢回心转意。孤王有意。命佢两个相见于更深夜静，花月聊情之时，我试探下相善是否对敬郎佢真心决绝。王爷高见，全王口谕将老太傅厚葬。遵旨。再传令今夜查祠升火。在此断肠时刻，无非欲惜我痴心，免发情海冤禽。敬郎，色彩在王爷御赐，我都未能吐衷心说话。我生是你艾门人，始终为你艾门。生非破阵之心，亦都为元璧之贵。我
望你将我相善良字写在灵堂，然后抱返新科，求我的魂归天上啦。景乐，你去啦，你快啲翻去焚香，预备把我嘅孤魂接引啦。只怕我生世难圆，走投经不那样同行归全命归在海中恶人间合根情，每里落地有华英落花英啊，每里上天为愿，我为星啊，你让花啊让枝，被渺小灵，咁我如花半根。上平三红夫妻，你看看情浓，咁我花阿为火事漫残英，系咯，我头喊三公求转命啊！我怕阿慧如一波在世纪灵，我翻为白书老善英，可放轻啊，你为一书我为丁，我月亮永不变，寒花惊梦，系咁骄傲同欢，我花早成大郎相思，哎呀，大郎，郎有风吗？会无兴，生是有苦难。你亲老先岁年无经啊，同至三月啊无人去答清咧，夫妻你正好连同病啊，生死难同命运，我怎堪啊君啊，你怕天意情啊，
笑你自命多情，执迷不醒，若再难分难舍，要你哋同受火刑啊！人俾你红炉火劫去我三分命，连火都难消，我哋半分命。说爱谈情，不过是欺人嘅话柄。与其口上谈假爱，不如火内见真情。Thank you.
相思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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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相思。善用善用，何以我同你似曾相识呢？啊啊啊！来者可是艾敬郎啊！啊，原来老师你啊，你何故在此啊？痴云啊痴云，你晓得问我，何以唔问翻你自己呢？正是人间才有鸳鸯劫，天上缘无烈火刑嘅、啊，你可曾见过相氏吗？当然见过啦。哎、你喺边度见过佢？你是风月仙，降落在红尘上啊。他是诗凡女，被摘落水云香。我是贪杯咧，被贬落东篱巷。今日九天元女便是你个尘世嘅妻啊，方善玉，乜相善就系九天元女啊？正是正是，凡善玉带我去九天之上啦。咁啊，得得得，我为你方便，随我来啊！共衣冠，手中红鸳鸯，似飘扬遥山高。自仙王来收降，八宝围墙。天飘飘花冠飘霜，金碧玉带素裳。陈淑太人欢贺，一拜叩贺。Thank you.
舌刺难全，病头年，情根难断啊！天上即是人间，人间即是天上，你又叫我如何割舍呢？
九天有和鸣之律啊，朕将封先封为九华仙子，在巫山奉驾台上与元女联婚，先翁你代为月路速去主持，不得延误啊！令啊子，先奉命中，先我送家。Yeah.